的天夕兩紅，遠山吹舊水桃煙，但清手仍彈出眾。山水寄情，便落曲情深，一啞鈴如心暗自痛。往京師遠去，借金波落地，變幻故里，可未推受用。是抱才情，樹空咄咄恨命窮，情難自控。我父老三公，佢勸我且息牙壞，莫自困自先，而到頭走動。待他作擺渡人，把眾生來往渡，養心而生，展心胸放黃卷，青花燈，來加一葉紅雪，任交功名成幻夢啊！龍入天宮，關
泥中啊！冇唔見咗個老艄公，卻只見翩翩佳公子啊！喂，點解唔見咗個老艄公嘅？哦，小生丁玉書係老艄公之子，家父偶遇風寒，由我暫為擺渡啊！姑娘，你係咪要渡河啊？係啊，快啲將架船撐過嚟啦！遵命。好，今晚悶悶地同佢開下玩笑至得。我嘅渡船可以歸你用啊，不過快交錢俾我小艄公，因為船前不到就船不拿動，哪怕你是宰相公。哦，幾多錢啊？哦，咁啦，上大人孔乙己少一分好少利啊！咁究竟幾多錢啫？孔乙己化3000，70字啊嘛，咁即係70文錢咯。嚇！你搶錢咩？太大口氣，太大口氣，盛世要錢小艄公。你單身把路講，專程搭到，我多收幾文錢，乃係公道個公唔算貴㗎啦。冇辦法啦，想到小姐流亡，心又急來，心又痛，急的是蘇州過後，災難風，痛的是大文錢嗱，70就70啦，正衰人嚟嘅。哎呀，乜你咁易嬲㗎？我同你開下玩笑啫嘛。三下五落二，我只收30文錢而已。咦？乜咁快就減價㗎啦？飛呀飛呀，姑娘啊！我這小艄公，一見錢便眼紅，怕我祖國降黑心，天地難容。我同你講笑輕裝聾，絕非往來勒索，我甘願受苦窮。上船啦，姑娘，小心啊！
謝相公。少公變相公，我多謝你賜啱。哎呀，又要見笑。嗱，姑娘坐穩啦，開船啦，槳一動，槳一動，船兒離岸也凡親風。少公，船在路家大得前送。姑娘啊，我今晚第一次擺渡，又遇啱你講路，咁都算有緣呢，能否賜告芳名啊？咁啊，好啊，你且差來，你且顧。哎呀，恰似鬧針大海中。估唔到咧，嗱，我嘅名字淑花，係正月開嘅。哦，你嘅名字淑花係正月開嘅。哦，詩若桃之夭夭，灼灼其花。你梗係桃花姐啦，叫做。乜？我嘅名仲有子若燒雲嘅咩？相公，你梗係讀過好多書噶啦。當然啦，我讀書破萬語，開口似有神啊！你與男兒同相處，卻在這高峰紅衣事。如書生相聚，只出船頭話語間，融融意太好跟我內心樂意。哎呀，這是何道理呀？且看小小船兒，蕩的水滿載奇遇。相公快到一女子。哦，好啊，兩家來面對卻無詞。啊，桃花姐貌美如花，坦率可愛，我丁玉書今日真係艷福不淺咯。漫說書中自有顏如玉雅，怎及活色生香在眼前。不枉待夫操勞，夜到美人。成孝事。只林
分手懷。我要不那亂坐懷，當校前那發現，留下遺呀。係呢桃花姐啊，咁人哋家居何處啊？朝陽南寶是哦，原來你住喺南浦嘅。係啊，係呢桃花姐啊，你連夜渡江係咪要去探親呢？非親訪友亦非友，非親非友，咁你要揾邊個啫吓？我要去揾官。吓，連夜告官啊？你要打官司啊？唔係官府個官，係官人個官啊！吓，你要去揾官人啊？係啊！唉，桃花已經有官人，我幻想紅谷寺，孤舟野渡起春絲，他乘夜去則不放去，不為城下浪，更復有依誰？玉書係玉書，你何其自作多情啊！看他藍藍子，動所相宜，似是有風三不怪，這周子無家對心上公。信是庸人自曉事，愚人無事苦自知。
有官人啫？係送信俾小姐個官人啫嘛。哦，原來係李家小姐嘅官人啊！哎呀，桃花姐，你急去，為主人之事奔馳，卻不及為你桃花姐姐何所歸，還須來三思。今也白費心機，我只知心中是幾畏懼卑微，會早過後共出他點會呢？桃花姐，聽我一言啊！嘆無期會有期，春蘭秋菊不同時。你縱無心人有意，不須嗟嘆，為卑微孤舟夜渡，願天賜桃花人面早成詩。桃花姐啊，今問意中人有未啊？能否坦懷答一次？含羞低高到船人。點啊？有冇啊？哎呀，桃花都未有人追。哎呀，咁就太好啦！大喜，正是桃花三春雨時，樹心衝舟時，花嬌美，同船共舟何幸事？桃花未有人中意，我愛桃花有嬌枝。天為月老地為門，還與佳人休見戲。相公心感溫花正義，身雖作皮薄，心意支持。但願你今生也多磨變心。當後若失嬌女兒，與共結數項，也同富貴。船在江心，問天可誓言。在下丁玉書，他日若有副桃花，當為天地。哎呀，相公你休要發誓，快些到河送孫要緊啊！係噃，對岸官人苦後時，家姐出船皆因子，急如針見快如飛。嗰個官人與我共情痴，你速去速回，休阻滯呀！